大家好，我是小撒。之前有说过主线中的各种玩法，本期视频呢，应一些朋友的要求，把游戏中的大致玩法总结下。你觉得哪种最有难度？哪一种是你最喜欢的？一、主线刷关。第一个自然是我们的主线咯。咱们游戏中最开始的目的就是通关各地图，收集星星，用于兑换各类植物装扮。主线中也有各种丰富的玩法，让更多的萌新能够尽快融入其中。当然也有很多关卡的困难模式，把入世不深的同学折磨得不要不要的，毕竟不通困难没法通关咯。二、每日挑战。这一个模式呢，主要是给我们积攒植物碎片以及装扮碎片的。要说难度的话，这是没有多难的，轻轻松松就能通过。不过巨人危机、邪恶入侵、暴走雪人每天都只有一次机会， VIP 可以多一次，用来攒植物其实还是太慢了啦。三、活动玩法。活动玩法这个就非常多了，都是一些特定节假日出来的，基本上呢属于给我们送福利的，比如这次的金秋送爽，之前的浆果挑战。四、超 Z 联赛。竞技场嘛，玩家和玩家的碰撞，用大家的高等级植物同场竞技，去获得更高的分数。联赛兑换商店里的植物也是很不错的。五、PVP 对战花园战争，属于人气最高的模式之一了。之所以有这么高的人气，主要是因为这个模式中回报率特别高，有许许多多的高性价比植物和装扮，能够轻松获得并升至五阶，两个月一次的更新频率也还算不错，所以堪称平民玩家的最爱。六、无尽挑战。在整个游戏中，如果要说玩出花的模式，那就非无尽挑战莫属了。其实这和现在的游戏生态链挺像，无尽的高手大拿可以尽情服侍无尽菜鸟，就像当年 DOTA 鄙视撸啊撸，撸啊撸鄙视荣耀一样。不说前几天老跟爹为什么不帮忙嘛，无尽的话小撒只能说看看通关，竞速啥的就谈不上了。七、叛逆追击。叛逆这个玩法就基本上搬运了国际版了，其实就是设置各类难度和任务，最后打僵王可以得到10工币，在追击商店中兑换各种植物挂件等。要想兑换好东西，那就得有个好的联赛等级了。反正小撒没上过传奇联赛，这个模式其实用来攒钻石，对于平民玩家来说也是相当可观的。八、回忆之旅。这个玩法的话是才出不到一个月的，回忆嘛，主要就是让玩家体会经典，所以加入了很多一代元素，令咱们的植物全都一阶了。难度的话也自然有高有低。我记得我自己的一个想法是，这个模式挺像攀追的，但是呢又有着情怀加成，还是蛮不错的。关于各大玩法的盘点就简单介绍到这里，各位同学最喜欢哪一种可以发表自己的观点哦。万物皆可盘点，我是小撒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